夏至的至啊，其实不是到了的意思。古人说日北至，日长之至，日影短至，故曰夏至，至者极也。太阳到最北端的时候，天最长，影子最短，所以这一天叫夏至。至的意思是极，最。有个俗语，夏至三更便入伏，就是说呀，夏至之后的第三个更日就进入了三伏天。今年的初伏是7月15号，初伏出去的初是8月24号。三伏天热呀，人容易心浮气躁。古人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四个大字，节下安居，就是老是在家待着，少出门。唐代的王维有一首诗叫《过香积寺》，里边有这么两句：薄暮空潭曲，安禅至独龙。这个独龙啊，就是杂念，怎么跟它和解呢？安禅入定。除了热之外，夏至之后还经常出现雷阵雨。这种雨呢，来得快，范围小，像我们天津就有过，就隔一条马路，这边是晴的，那边下雨。这个现象唐代的刘禹锡写过，东边日出西边雨，道是无晴却有晴。诗人写诗就是这么巧妙，乍一看他写的是眼前的场景，仔细一看这里边还有少男少女的情思。夏天确实会东边出太阳西边下雨，你说它不是晴天吧，它也是晴天。同时呢，晴天的晴的谐音是爱情的情，这一下就暧昧了，透露出少男少女之间若隐若现的朦胧的爱恋。从爱恋再说回夏至，夏至这一天古人都干什么呢？宋代的《文昌杂录》里说，夏至之日始，百官放假三天，放假三天，放假三天，重要的事情说三遍。除了放假之外，冬至饺子，夏至面。夏至那天古人还会吃面，一般是凉面，吃着凉快，而且呢，那个时候新麦子下来了，吃面也有尝新的意思。这是干什么？那不干什么呢？夏至之后天热呀，人们就开始避免大量用火，像烧炭、打铁、冶炼矿石这一类的手工业就歇了。到立秋之后，他们再恢复工作。关于夏至的习俗还有很多，我只是说了几条。朋友们可以把你们家乡的习俗写在评论区。之前三月三放假那个事儿就已经让我有点震惊了。咱们再看看夏至这一天不同地方的习俗有多不一样。听历史古文就搜七月白泽，咱们下期再见。